纯骨髓啊，看，拌一下。这种的看能不能吸出来，没有内存了。哎呦，来点这个酱酱，上头神器麻辣牛骨髓。这玩意真上头啊，我有好久没吃了，这个一会儿再啃。这个大掉了啊，太好吃了。今天吃上头神器，
这个大。谁吃谁知道，谁吃谁迷糊。来个西西牛骨髓，炖的过火了，都不用那个啥了，都不用瓦了，直接吸就行牛骨髓，
牛骨髓奶茶。今天炖的太久了。